看一只五色鸟，里头食我的树葡萄。哦，我要一丛树葡萄，一只五色鸟不来吃，食到欢喜个，慢慢接近。哇，树仔跳跳的，哇，顶头咧窜窜，五色鸟有无？哦，食到欢喜个。哇！哇，来好好食树葡萄啊，甜无啊？五色鸟树葡萄甜不甜？有哦，好食树葡萄啊，甜不甜？我后尾来看我树葡萄啊，呀，无啥惊人呢，有物件好食就欢喜啊。哎，两只呢，只飞走去啊，我拢总是两只啊。哦，啊！你遐只食树葡萄，食到欢喜干嘞吼！我这天然的啦，天然的啦吼！那个龟头卡啦，人无食嘛是食嘛食啦，有无？介意就甲搬来食，哦，天然的啊，嗯，有够甜的啦！喜欢就给他再来吃啊，树葡萄，嗯。非常甜的，嗯，剩下鬼龙不出不了的嘛，哦，喝的这鸟啊啦，人吃不起，鸟啊慢来吃，哦，紧慢紧吃，鬼龙死啊，好啦，紧来走，等下鸟来吃。